今天关于昨天小伙伴提到的一些建议和想法，关于那个脚本的，我们昨天不是刚出了一期嘛？这些小伙伴就踊跃的分享了他们的一些想法，主要就是今天会展示一下我是如何制作这个脚本的。我接到一个需求，我该如何去把它慢慢的实现到最终的一个成品的一个状态。那在这里就跟大家来把这一部分的流程幕后制作的流程梳理一下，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功能我还没做好啊，我只是刚才试问了一下 ChatGPT 啊。像禅道我知道这个是一个类似于工作管理类的，还有这个我不太清楚是什么。这两个如果有没有现成的，如果有现成的话，完全可以集成在脚本里。看这个小伙伴的后续情况吧。然后这些小伙伴呢，其实都是想学关于制作脚本的流程上的一些事情。那我今天就展开跟大家分享。那我们不看评论区了。我这边是这样的，刚才借助小伙伴的一个需求是说，我已经装过的 Docker， 我要让它可以提示我已经装过了。那我先要有这一步，就是判断一下这个容器有没有装过。如果装过了，那我就提示，这只是第一步没有满足刚才小伙伴提的一个需求我想在这个状态下进行卸载，或者说是更新因为他讲到卸载了，那我就想到，如果我们这个容器呢要更新了，那我们需要怎么去做？好吧，更新的话应该会有更简单的方法在想先这样吧，我先把这一整段复制一下大家看一下效果。对，找一台 VPS 你右键进来，我们可以看一下效果。你看我把这些全部复制进来以后呢，其实它就会运作的，就是说我就直接按回车。它这块为什么会有乱码？不管了，我直接回车。回车以后呢，其实就相当于大家运行我那个脚本的状态是一样的这边确定是不是要安装，那我们选择 Y， 然后进行安装，给它一个密码 YYDS， 那就把这个乌班图的远程桌面就这样的安装了。所以大家测试脚本的时候呢，完全可以把整个东西全部复制到你的终端上它就会执行，相当于执行了 shell 脚本它其实都是命令组成的嘛。所以我们把整串不用存在一个 shell 文件里头，我们直接全部粘贴到这边，其实出现的效果是一样的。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结构，看一下，对，这个6大家要按6就能去安装我们的乌班图桌面。这边呢，这个就表示打印输出什么文字给你的用户输出什么文字。这个呢是代表空格这个下面这个是代表用户输入的一个选项这块就是拿这个定义的，后面呢是用户输入进来变量，指向到这里面来，然后我们再选择 Y 或者 No。我看一下 No 在哪No 是没有任何反应的，它就直接退出了走外部的那个循环了。你按任意键也是退出走外部的循环了。这个星号就代表任意键，除了 Y 和 No 以外的所有的按键都会在这块这个就结束的意思。因为我也是略懂皮毛吧，反正就是 GPT 给我什么我就做些什么。首先这一步呢，就是先给你开端口，开完端口以后监测你是不是安装了 CURL， 如果安装了它就跳过这块写的是不是安装了 CURL， 如果安装了就跳过，如果没安装那就分到不同的系统里比方说你是乌班图或者 Debian， 那我们就走这个 APT。 那如果你是 CentOS， 那我们监测完以后呢，这个其实也是同理，就是看你的 Docker 有没有安装，如果安装了，我们就直接执行这个 Docker 命令，就是我们装乌班图的桌面的这个命令。这边其实有个错别字这块是没改掉嘛，这边是没改掉，那我就是乌班图已经安装完成。你看这个跟大家介绍的时候还发现一个错别字，乌班图桌面已安装完成，大概是这样的。再下面呢，安装完成以后呢，我们这边就是获取你本机的 IP， 复制到这上面。这个端口号是我给大家这个容器的端口号，我给大家看一下，对，就是这个的端口号，所以我就直接粘贴到这儿来了。
直接粘贴到这儿来。这用户名呢是写死的，所以我就直接写死。这密码是你刚才设置的啊。那我们双击一下，我们就可以往上看。OK 啊，就是这个地方你自己设定的密码啊。你在这块设定好以后呢，我在下面就会给你打印出来，大概是这样的。对，在下面我给你打印出来，这就是一个整套的一个关于安装无版图应用的一个流程。那这个流程呢，目前是不包含监测的啊，不包含监测的，不包含你有没有装这无版图。所以我会去问啊，我这个脚本中，我想加入一个监测这个容器有没有在我的机器上运行。如果在我机器上运行，提示它就是不再安装这样的，不再执行安装。那所以他就给我了一个建议，如果发现有这个容器名 ，OK， 那他就提示我们已经安装过了，不需要再安装。这一步是先决条件，我有这个影子了啊，我就比较好处理了。我知道它大概的规格是这样的，那我就把整个这个复制过去。我看一下啊，它这边我就把整个复制过来啊，这边从6这块开始，这个是清屏幕，屏幕上有乱七八糟东西，它给你清掉。我们把整个这块到这儿算一个段落，我们把它删掉，保留6里面现在是什么命令都没有，我们把刚才的复制过来。这边格式有问题，我们 Alt 加 Shift 往上拉啊，往上拉到位置，拉到这个位置。好，把它靠近这边，就摁 Table 把它怼过来。怼过来以后呢，我们把上头这个删掉啊，这个备注没用。这样的结构呢，就是我们想要的。如果安装了，它就会提示这个；如果安装了，它就提示这个。那我们不妨把整个这个复制一下，把那个 List 也调一下无版图桌面下面的这个错别字也改一下，已经安装完成。好，这样的一个完整的结构，我们把它运行一下。刚才我们不是装了吗？我们现在运行到这儿。好，我们的这个无版图桌面现在已经装了，我们可以复制一下这个 IP 去看一下我们的无版图桌面能不能访问。好，这边是可以访问的。root 我们这个密码它给我们打印的就是YYDS 大写的 YDS。好，这样呢我就进到无版图的这个桌面这儿了啊，桌面这儿就表明这个应用是可以使用的。我在上期其实是产品的时候，在展示脚本的时候已经跟大家分享过了。对，在展示脚本的时候已经跟大家分享过了，我就不在这儿分享了。那我们有了这一步，我给大家看啊。对，我们刚才把这个复制一下，再到终端里头去使用一下，因为我们现在已经装过了，对不对啊？我们右键一下，不行，我先要把这个去掉啊，这个是退出会有问题，我们把它先关掉，先删了啊，保持这样的。我们再复制全部，从6这边复制到这儿，这是一个段落。好，复制一下，我们右键进来，这时候不要管，我们直接回车。出问题了，我这个不是已经装过了吗？它还会提示我有没有安装。我再看一下啊 ，Docker TS 出问题，这边已经装过了，它为什么还提示我呢？复制一下它，右键进来，回车。还需要让我再装吗？那刚才那个是有必要的，这个加上我看一下，比较烦啊。我们看一下啊，必须加这个才能提示。他说他必须加这个，看一下啊，对，他必须加这个才能提示，我把这块删了，再看一下，再试一下。因为我们现在直接在终端上这样的操作，所以会出现这种情况。已安装这个 logout 是怎么出现的？不管了，他说我们现在已经安装了。我们这边如果不加这个的话，其实应该也可以。我们这边这样，我们在这块加我们想要的，它比方说删除或者更新，对不对？我们加几个选项吧。怎么加选项呢？我们到上头去找一些加选项的点。OK， 加选项的点。对，我们看一下啊，有点复杂。我们这样吧，到上面找一下比较简单的逻辑，这样的话大家处理起来比较简单一点。简单的逻辑就从这儿啊，我们把 Docker 这块的内容其实可以复制过去。好我们到这儿看啊，
从这个头4到这边的尾啊，我们拿过去的目的就是这个是我们可以用的啊。这边呢就是一个循环啊，就是循环，你操作完你还可以接着继续操作。这边是一个循环的尾，它是永远在这个循环里头，除非你点0 back 它就回去了，或者你点任意它就退出了，这样的一个操作。那我们把它复制到下面去。我这电脑有点卡，复制到下面来，找到刚才那个无斑图，看一下刚才那个无斑图 root 密码吧，在这儿。对这块是我们刚才的，对吧？我们把它粘贴进来。粘贴进来的目的，这边我不需要让它去显示 ，OK。然后呢，我这边就加2个选项，一个是更新，一是更新。对，我们在这个 if 语句里头啊，如果它已经存在，那我们就弹下面的这些提示。那我们就要更新容器，更新应用。好，那这边呢，我们就是删除应用，就是删除我们这个无斑图啊。我们就保持这2个选项就可以了。还有个选项呢，就是返回上一级。那我们这边呢，就是用户的输入呢，输入1的时候，它这边只是一个提示，这边没有任何功能上的作用，它只是为了显示，让用户知道选哪个。那你这边下面才是你真正意义上要输入的命令。那我们这边呢，输入什么命令呢？给大家看一下啊。那我们这边它一旦选择了1，我们就给它更新。更新的话，我们看一下啊。更新的话，我们就走这个流程，我们把这个流程复制一下。当然有更方便的方法。OK， 那我们就这样的把它们复制一下过来，好，把它粘到这个位置。那它现在这个空位有点多，我们把它朝对啊，对，挤进来。这个是1更新。那我们更新的话是先要删除的，所以我们这边要加 docker 命令 ，docker rm f 是即使你在运行，我也把你给搞定我把你搞定。那我搞定什么呢？搞定这个容器，叫这个名字的容器，我就把它删了。首先我们更新的话，我们先要删容器。其实删容器也没什么关系，因为我们的数据全都存在我们的镜像里这边呢，我们就是删它的镜像。OK， 我们再删它的镜像。那删镜像的命令是哪个？看一下也是 docker。我看一下，它应该有 pull 删镜像应该是这个-f。好，那我们这边呢就是这样的。-f 空格这块呢就表明 docker 镜像删除镜像 rmi 删除镜像。好，然后我们也是强制删除。那我们这边呢，就把我们的镜像名给到它，看一下稍等，我们这个镜像名把它复制一下。我们先要删除它的镜像，我们删除它的容器，再删除它的镜像这样的，这是镜像名称要带上你的版本号这样的才是全的。然后我们再重新安装再帮你打开端口，再监测你有没有装这些软件，再监测你有没有装 Docker， 再重新安装一遍这样的就表明我们更新拉取最新的了。我现在只是拿这个做例子这个模板可以套用任何的应用套用 Alice 呀，套用 QB 呀，只要它能拉取最新版都是可以套用的大概是这样的。这边呢重新再显示下面呢2的话那就更简单粗暴了，卸载的话，那我们就其实跟上面的逻辑是重叠的，那我们就把这一串给它复制，带上这个清理带上清理把它复制一下，拉到这块来，把这个2我给大家看一下，把这个2带上就这样的就可以了。这样的，然后呢，那用户不知道你可能帮他删了，但是用户不知道你那些代码怎么运行的，所以我们这边还要来个提示。这边来个提示呢，那就是这个地方就是我们叫无斑图桌面已删除无斑图桌面已卸载。我们上面就统一话术这边叫卸载应用，大概是这样的。这块呢应用操作。
这个呢是一个花边儿啊，这个是一个装饰，分割线做一个装饰。好了，这样的我们的容器的删除需求和更新需求就已经搞定了，这个应用的删除需求和更新需求就搞定了。那我们这边还得把那些没改掉的错别字改一下。乌班图桌面，看一下啊，乌班图桌面这块啊，你看到了吗？这个地方现在可以访问你的乌班图桌面。这个地方有没有替换的？我是拿 Alice 的这个规格来做这个的，所以这个地方就没替换。其实应该还有更方便的方法，但是我这块呢可能调用比较蠢。但是那好了啊，这整串呢我们已经搞定了。搞定了以后呢，我们把整串复制了，对，把整串复制了，然后我们把这块删掉，我们让那个什么一下，我们让ChatGPT 帮我们优化一下，看看哪块有没有疏漏之类的啊。复制到这个位置，把它们全部复制。这是六里面的，我们选择6以后的全部复制。把绘画啊，我们新开一个绘画，我们把整个复制进来啊。问他，我这儿有什么问题吗？好，他就给你唰的啊，就开始给你打一串字。好，他就帮我重新梳理了。给我梳理的都是英文的，待会儿我让他给我弄成中文的，帮我完整输出。我看他现在给我的都是省略号啊，让我自己填，那我哪有这功夫？他还是给我的英文备注 ，Docker 已安装，我觉得他这个逻辑有点问题。输入你的操作，其他命令，然后确定乌班图桌面，提示用户。完了，我觉得他这个会误导我，这个我先不管啊，我觉得他这个用不了，那我就不管了，我直接去上手试了，我直接复制它，我把它这边全清了，这个全清了，右键粘贴，粘贴进来以后，我们直接回车。好，那这个状态就是对的，应该是应用操作啊，它证明它已经监测到我当前机器上已经有这个应用了。那我们别急，这边可能有些小细节没做到位。看到了吗？它这块有一个清理，那我们我想一下需要怎么做？我们需要把这个东西拎进来，让它在里面显示。OK， 让它在里面显示，就是说你当前已经安装了这个应用已安装，你这个应用已安装这块呢可以进一步操作。当前应用，因为我如果写的很具体的话，我要改的东西很多。比方说，我们现在说是乌班图桌面已安装啊，这你要写的具体的话，复制到其他地方就会有问题。OK， 好，那我们改成这样的话，我们再试一下。我们从这个地方监测啊，监测它有没有安装。那我要改的东西很多啊，那我们也没关系，其实都是一次性的。好，我们复制到这个段落。好了。把它清掉，我操，这块有 bug， 清掉以后它又弹这个，清掉以后不行，我这个逻辑上是有问题的，我得让 GPT 去帮我去调整一下，我得要跟他详细畅谈一下，开个新的。为什么要开新的呢？开新的它就没有之前的记忆，不会混淆啊。那我这边就是说，我装了，弹出操作界面。如果我没装，弹出安装提示界面。这样的，我这个逻辑是有问题的，我让他去帮我改一下。这块是怎么说的？如果我装了，我在这个循环。哦，它这边是到这儿，这块有一个，看一下啊。它是这块有一个 ELES， 所以我这个逻辑是有问题的。帮我重新输出，完整输出脚本。好，他帮我重新完整的输出这个脚本啊。关键的他不给我输出，不行，他还是给我偷懒，看到了吗？他还是给我偷懒。这样，我再看一下这边，从这儿开始。对，我把这块也删掉，不然会误导它。对，我们其实就2个选项，从这块再重新来过，就要反复的跟 GPT 交流，因为我们对代码不熟啊，我们对代码它运用的方式不清楚，所以我们这边呢就要给它喂好
对应的东西。我依然问这个问题啊，我让它完整输出，重新帮我修改脚本。他现在很偷懒，我觉得。再开一个新绘画，把这个输入进来，不要让他把我们误导了。有很多他给你省略掉了，这个我是很不理解。你看我的所有内容保留，太偷懒的所有内容帮我重新输出，不要省略，这样的。对，他刚才还是帮我们图省事，那这样的让他重新帮我们输出。好了，那这块就全部齐活了。我们看一下啊，这块呢先判断有没有这个应用，如果有这个应用呢，那我们就弹这个提示，弹完以后呢，如果你要更新的话，我们先卸载，然后再重新安装，这个流程还是从这边再走。这一块下面呢就是如果你选择了3那我就把它卸载，应该是2吧，3那我这边调整一下，待会儿那0这个就是 back， 如果是没安装，那它就走下面的老流程。行，那我们试一下。好嘞，我们把这个复制过来，把它们全删了6里面全删了，把它全部拷过来格式再重新调一下。没办法，我们不懂代码就花时间在这个地方会花的比较多。好，这样的格式，这样格式以后，我们把刚才错误的一些点给它调整一下。这块是2，对吧？好，我们下面的这个地方删除呢也要调成2，这样呢它就对上了。好，随后呢我们就可以把整个全部复制一下。我们依然是直接把它在那边使用上。好，我们把这个复制一下到一台 VPS 上，我们把它先清掉，右键进来回车。OK， 它这边呢会提示我们无版图已安装，这时候选0的时候，它应该退出了。OK， 那这个流程就没有问题了，刚才不会再出现安装向导了。那我们再输入一下它，好，那证明我们现在已经安装的。那这个时候呢，我就摁2把它应用给卸载了。好，那它就开始去卸载这个。好了，卸载好以后呢，我们再点0，好，退出来呢，我们这个流程还是有点问题。这个不能让它在里面循环，应该直接就退出了。好，删掉以后呢，我们再用刚才这个命令回车，它就弹这个安装了，那就证明我们没装。所以这个逻辑呢，可能还是有一些问题的。逻辑主要问题出在循环上。我觉得应该是操作这个地方会有一个循环，看一下应该是在这儿。我可能需要把这个删掉，我想一下所以我应该是这块我要把这个地方删掉，上面是一个头，下面这个我看一下从这是一个尾，这是一个循环，这样的。好了，那我们再复制一下它，看一下我们这个循环有没有走掉。好嘞，我们把整个全部复制，依然到 VPS 里。我们现在只是做实验，所以不用嵌入到脚本里好，我们复制进来。它现在是要安装，那我们还是给它装一下。其实不应该拿它来做实验，拿它做实验比较慢。这一个流程跑通了，我们以后所有的应用呢都可以用这个方式来处理，带更新、带卸载都全套了，就不只是小伙伴说的我能不能再进到这里头来卸载之类的。我觉得这个想法是不错的。好了，这样的已经装好了，那我们先不管，我们再复制一下，监测一下，看有没有安装。好，那现在它告诉我无版图桌面已经装了，那我们这个时候再摁2看一下，它帮我删 OK， 删完以后呢，它就退出了我们的无版图桌面已经卸载，这个流程就 OK 了，那我们又回到了我们正常的一个状态，那这个流程我们就可以拿去用了，好吧？这个流程就已经被我们跑通了。跑通以后呢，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做了一个判断，我们把格式梳理一下这样这个空格我们不要了，这个空格有点丑，这个回车有点丑这样就比较好看了。好了以后呢，我们保存一下，我们把我们的脚本呢放在我们的，稍等有点慢放在我们的 root 目录。我一般做测试呢，就先这样的测试那我们这边应该是有科技 Line 的脚本这个是科技 Line 的脚本，我们把这个脚本拖进去覆盖
好，如果没反应，我们再拖一下。好，拖进去以后呢，我们先把它清掉啊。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找一下我们这个脚本吧，找一下科技烂的脚本啊。这个脚本呢，我也没记住。我们从这个地方复制啊，我们不从官网下载，我们这边呢是直接在你的 root 目录下给它权限运行它，因为我们新上传的那可能就没有权限了，我们必须再操作一下。好，这样的话，我们刚才的是11，对吧？11里面有一个乌班图6，对吧？这个6就是我们刚才配置6。它告诉我们现在没有，那我们先装一下。这流程还是跟刚才一样的 ，YYDS 啊，好，让它重新装一下，去看谁给我发的信息。充电的手机，等会儿啊。好，现在已经装好了，装好了以后呢，我们回车一下。好，我们退出，我们先去到容器那边去看一下它有没有正确的配置。这块选择6，然后选择3，这么多乱七八糟的。我们这边还有 LDNMP 的环境，这个容器已经在这边了，这个是它的容器名。OK， 那现在它已经在运行了，对吧？好，那我们先继续到那个11啊。小伙伴的需求应该是这样的，我依然可以从这个地方啊6里头进去。它告诉你乌班图桌面已安装啊，应用请操作。那我们是更新呢，还是卸载呢？那我们先试下更新，刚才没试更新啊，它依然是会给我们删掉。好，那我们再输入新的密码。哎，这个逻辑其实对的，那我们继续啊，重新拉新的。这个流程应该是没有问题的，没问题。如果你数据在宿主机上的话，它就相当于给你一个新密码嘛，也没有问题。更新流程是这样，可以。我们更新流程都是先删容器、删镜像。好了，这样的它就帮我们重新装了，对吧？那我们再进去看一下。OK， 这个是没有问题的啊，密码也是对的，就可以正常的去上新的，可以正常去显示的。好，那我们现在看啊，这个流程其实已经跑通了啊，6。小伙伴说啊，我要删，那你就选择2。好了，删掉以后呢，我们回到这个面板。那这时候我们再进5，应该是它让我们重新安装了。OK， 那这个流程就通了。所以今天我们实现了一个，当我如果有这个应用啊，我要对这个应用进行卸载操作、进行更新操作啊，都已经搞定了。这个就是我整套来做我们的 Shell 脚本啊，大概运用到的一些技术。虽然我们不懂代码，但是我们可以很优雅的啊，让它满足我们的需求啊，让它达到我们的具体效果。这个就是一个流程。那我们有了这个模板，对不对？像我们的 Alice 的，还有我们的 Nginx Project Manager 啊，它这些 Docker 状态下的监测都是可以的。当然，像我们的 OnePanel 还有我们的宝塔这3个可能监测机制会有一些不同，但是原理是差不多的。那我们可能没有权限去像对这些容器的操作方式一样。那它的操作方式很有可能就是问你是否卸载啊，是否更新，就可以做的统一。但是我觉得一个安装一个卸载就够了。你哪怕卸载以后你重新再装也可以啊，只要卸载这个需求满足了，就其实问题不大，好吧？那好了，这就是今天的节目啊，主要跟大家分享了 Shell 脚本的制作流程，怎么制作的主要跟大家去探讨。当然，我们一开始就接手啊，这种比较复杂的对于小伙伴理解上可能会有一些问题。我们再重申一下吧，简单的看着很多内容，其实很简单。先整一个开头啊，先拿这些打印你想要让玩家配置的东西，然后用这个让玩家输入，接收玩家输入的信息，然后传进来，传到1、2、3、4、5、6这些选项里，在1、2、3、4、5、6这个选项里头去显示你要显示的内容，操作你要操作的命令啊，大概是这样的。这个逻辑统一都是这样的，好吧？那6这个乌安图的我们已经搞定了，回头的话我会适配其他的 Docker， 好吧？那就先这样，那我们今天这期节目就到这里结束了，欢迎大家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今天节目可能跟以往不太一样。
啊。好，拜拜。